辣辣辣！哇，闻一下这个羊肉的那个香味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香哦。吃一口真的可以说美容养颜。白大哥没有吃过猫耳朵？没吃过猫耳朵，因为我只养狗。力度。哎，哥，OK 吗？好意思，好塞雷呀！哇，这好难哦。 工坊，美食现场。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最新一期的时尚工坊喽。对，我们每一集的时尚工坊呢，我们都会为我们的观众朋友介绍一区一区、一个地方一个地方里头所有的好吃的美食。我们现在来到这个香港超市，它是位于Rowland High，从60号公路直接下 Fullerton， 马上就到了，直接往南开一点点就可以走到。对，其实Rowland High不大，真的是很小啊，Rowland High这个城市。但是在 Rowland High 这个地方呢，吃的餐厅特多，华人也很喜欢住在这边。 没有错，我看那个香港超市其实网络了很多的华人美食啊。对，今天我们要去吃四川菜，还要吃那个日本菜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现在罗兰岗香港广场，我们先到这一家川菜餐厅，叫做龙抄手。我要来一碗米线儿，走吧，走。 时尚小尖兵佳宁又出动了，深入龙抄手的这个后厨，来看看这家店的招牌菜——香辣羊排究竟是怎么做的。哎，夏师傅，您现在在做的是香辣羊排吗？对，就是我们店的招牌菜——香辣羊排。哇，你这个羊排是选的羊哪部分的肉啊？羊的肋排，所以要注意炸到火候。香辣羊排应该算川菜里面的特色菜吧？对，川菜里边的香辣呢是川菜里边的经典。 来看看这个香辣羊排啊！那没错。哎呦，还冒着热气儿呢。哇，闻一下这个羊肉的那个香味儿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香哦。这个夏师傅的这一番猛炸，这个香辣羊排现在已经出锅了。哇，闻起来好香，我已经等不及了，赶紧去来尝一下吧。走。以龙抄手一般菜的价位来说，应该算是非常平价的料理。 晚餐的时间呢也有2人3人吃饭的自由选择套餐，价格便宜量又足，爱吃川菜的人千万别错过哟。辣，美滋辣，辣，美滋辣，辣，美滋辣，辣，辣。上菜呀！来尝尝这个香辣羊排，可是这家的招牌菜呢？招牌菜就是每一个人来都必点，而且不管是冷吃热都非常好吃。如果说家里看篮球，看你转播篮球，他们说到深更半夜都很好吃这个冷的。 而且据说这个里面的这个香料下大厨告诉我，这个香料是他们家秘制的，让我们来赶紧请夏大厨出来给我们讲讲这个香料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好不好？别请了，他还是不会讲。既然是秘制，不肯透露的，他觉得不敢讲。不，无论如何还要请这个大厨出来，因为这么多菜我们都搞不清楚，究竟这道热腾腾的菜是什么菜？我只知道有鱼，有茄子，还有茄子。对，来，我们简单，我们的夏大厨来给我们来介绍一下。我知道这个鲶鱼如果是处理不当的话，它会有一种那个腥味儿，应该是土味儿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可是我刚尝了一口，真的非常的好，非常新鲜，可以吃出它的新鲜感跟它处理的干净。对，这个鲶鱼啊比较油，茄子呢是比较吸油的，两种的结合是绝配。鱼的蛋
哥，这锅已经归我了，你就别想了。怎么样？川菜实在是太辣了，我觉得北方人承受不了。所以下次你吃川菜的时候，一定要带个灭火器来，这样才能够吃川菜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北江大哥，这边有北方菜哎。北方菜。对啊，你看有什么各式水饺、京葱包子，哎，看还有猫耳朵。哎，北江大哥没有吃过猫耳朵？没吃过猫耳朵，因为我只养狗。不是那个猫耳朵，是用面食做的那样的那个小小的那个猫耳朵，很筋道的面疙瘩。哇，一定很难做，一定很好吃。走了，快点来吃了。哎，那边真的有人在吃猫耳朵，我们去问问他们，觉得好不好吃，怎么样？北方人吗？对，我是北方人。你觉得这边的北方菜做的地道不地道？特别的正宗，而且就是做的都很精细，非常好吃。我现在吃的这个是猫耳朵，这个我也是今天第一次在这吃，我觉得特别好吃。你是哪儿人呢？我是东北人。东北人，那不是正好在是三家村这
些北方的面食吗？是啊，非常有我们家乡的味道。哎，在咱们洛杉矶吃到猫耳朵不容易。真的啊，在洛杉矶我还没有吃到过猫耳朵。还没吃到过猫耳朵啊？对啊，因为一般去面食的店就是来一碗刀削面差不多了，没有想到还要点猫耳朵。三下村赖师傅啊，你好，你好。因为在这边真的是吃到猫耳朵机会不太多，这个怎么做的？这个看一下，我们看吃起来好像很容易，对不对？对、啊。其实我觉得一定要有学问。做起来讲起来可能不容易，我做给你看，好吧？好好好。其实看起来没有多难嘛，就指肚的力量，然后一按一卷就有了，是不是赖师傅？其实这种东西是要靠力度啊，力度，哎，力度。你如果没有卷得薄一点的话，它煮也不好煮，也是不 Q。我觉得我一定没有问题，我这是动手小天王，我一定可以做得很好。你不要以为看起来这么容易，其实做起来我觉得不简单。你不相信是不是？是，咱们来比一下吧。我们来比一下哈。黄金手指，哎，一个。OK 吗，赖师傅？力度压下去再卷，卷，力度压下去再卷。让你一个，我就做俩。待会儿让我们请赖师傅来帮我们裁判来看看啊，我看我的这个，完蛋了，我承认我失败了，我做的有点丑。啊，您这个不错，这个。你看我做这个。赖师傅，你觉得怎么样 ？OK。我们缺点在哪儿？对，问题就是说你们压得太久。你看我们这是一下一卷就可以了。那赖师傅，您觉得我跟北大大哥谁比较有天分？嗯，当然是你比较有天分。是不是？我告诉您，立刻辞职。三家村的主厨可是国家特级厨师，菜色又号称有100多种，菜量又多又便宜，赶快去试试吧。我是比较有天分的，您输了。是，可是我虽然比较笨，可是我肯努力。赖师傅说我还是会有成就的。是的，您努力的把这一大碗都吃掉吧，这就是对您的惩罚。北家大哥这猫耳朵也吃得太久了，这都几点？因为这边有一家日本餐厅的海胆拌饭特别好吃，赶紧来跟我一起一探究竟吧，走。终于吃完了，下次来了我告诉你啊，真的是很好吃，我一定还要点。哎，佳莹呢？有了些个什么嘛，大家看我穿的这一身就知道我在这一家日本餐馆，这个通天阁位于香港广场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有一个非常专业的寿司师傅来教我怎么做寿司。那今天 Jack 师傅要教我们做什么寿司呢？今天从最简单的这个 California 肉，也就是对加州卷开始。加州卷，那加州卷一般都需要哪些材料呢？首先需要新鲜的海苔，对，哇，还透着光呢，这张钱是真的。撒锅对醋的饭，哦，那种寿司的醋的饭。来看我做的，非常好，非常好 ，squid 对不对？两片。对，我们家用的都是上等的材料，葱泥，泥是日本的。然后现在放在这个放。假蟹肉，假蟹肉，哦，大概在1拳左右，刷完之后，啊，原来是假的呀，我这都被骗了耶。雅米，用左手压这假蟹肉，啊，对，抬起来，往里卷，这个手，哇，这好难哦。对，这怎么做到的？主板，再用主板，对，压一下。轻轻的压，因为这个米卷出来之后都是要活的，一粒一粒，要来对让它紧一点，要对压大的话，用手用这个手整齐一点。啊，切八块。对，一般在中间。切不断。这个是就是最好是一下子就切断。好意思，好犀利，好犀利。
广东话都出来了。师傅，阿里嘎多，谢谢您教我们做烤的方面，谢谢，然后实在是太感谢您了，今天谢谢您，非常的感谢，再次感谢您。这个寿司实在是太好吃了，而且自己做的寿司味道真的是不一般，我整盘都快吃完了耶。哎，嘉玲。哎，北家大哥，你怎么都吃完了？哎呀，北家大哥，我还点了海胆饭呢。我可没吃过海胆饭。那就这次来好好的尝一尝海胆饭究竟什么味道。北家大哥，这就是这边非常有名的这个海胆饭啦。哇，我看这颜色就非常的漂亮，湖一细哦。对啊，你看这是西红柿鸡蛋跟羊，不是不是啦，那个黄的是鱼子。红的呢是他们腌的藕，那个绿色呢就是 seaweed 啦。对对对，哎，哎，这怎么会动？我们刚刚进鬼了。当然会动，可见是完全是新鲜的，你知道吗？天哪，哎，这真的是在动哎！生鲜的这个海鲜，你看这，哎呦天哪，你看那边，哎呀，这个刺都在动哎。所谓生猛哎，真是生猛。对，这边的食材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新鲜。表大哥，来尝一口吧。